Hello，线上的朋友，大家傍晚好。今天想要跟大家来直播分享啊，如果我们的孩子生病啊，比如说发烧、感冒或者是咳嗽，我们会不会马上给孩子吃药啊？还是我们会观察孩子的情况，然后我们再决定要不要给他们吃药？因为我自己本身是3位孩子的妈妈，以前我不知道营养免疫学的时候，当孩子一发烧，我就会赶快给他吃退烧药啊。后来我就发现到，孩子的这个身体好像就是越来越弱，好像时常伤风感冒都会来找上他。那么我就开始去认真的学习这个科学啊，因为扎克博士有讲过，其实全世界最好的医生就是我们这个免疫系统啊。那么当我了解了这个营养免疫学之后我才知道原来每一次的这个我们讲的咳嗽、感冒、发烧都是可能不同的细菌、病毒所引起的。那么原来细菌是能够被抗生素杀死的，可是病毒是没有药物能够杀死病毒的。我才就是恍然大悟啊。那么每次孩子不舒服的时候，我是怎样去分辨我孩子这个感冒是细菌还是病毒所引起的呢？那么我就会去观察他的这个鼻涕，他这个痰。那么我们的科学家有说过如果这个鼻水的这个痰，鼻水跟这个痰的颜色是可能黄色青色那么这个就是细菌所引发这个感冒。那么如果这个痰它是透明色白色的，那么就是这个病毒所引起的这个感冒。那么我会分辨了之后呢，我就会如果我知道我的小孩是因为病毒所引起的这个感冒，我就不会特地去给他吃抗生素，因为我知道抗生素是帮不到他的。那么呢如果孩子今天发烧，我也不会就是马上给孩子吃退烧药，因为我知道原来就是发烧是一个免疫反应来的就是我们的这个免疫细胞它正在跟这个细菌或者是病毒在作战那么他们在作战的时候我们的身体就会有这个发热的这个反应所以就是我们所谓的这个发烧。可是这个时候如果我们去吃这个退烧药是吗？它就会就是马上的抑制我们整体的这个免疫系统让这个我们的免疫细胞不能够去跟这个细菌或者病毒去作战。所以就是当我了解了之后我就会去孩子发烧的时候，我就会观察我的孩子，然后我们的科学家有说过，只要发烧它不超过40度以上它都是不会烧坏我们的头脑的。所以我都会给我的孩子吃营养，然后给他多休息，让他这个免疫力去跟这些细菌病毒去作战而且原来这个发烧药它是有这个副作用的就是科学家他们研究到发烧药它吃多了，它会就是伤害我们的这个头脑所以尤其是小朋友如果他们发烧，我们就给他们吃退烧药，其实是很伤害他们这个大脑，很伤害他们这个肝脏，他们的这个肾脏的在美国每一年有450人会因为吃了这个退烧药而死亡了。所以我们讲药物它能够帮助我们就是缓解这个疾病可是药物其实它也是有一定性的这个副作用，所以我们在选择用药的时候我们一定要非常的谨慎那么我们讲今天我们都知道病毒是没有这个药物可以就是杀死的嘛，它就是要靠我们这个自己的这个身体的这个抵抗能力那么我们讲我们身体的这个抵抗能力，我们要怎样能够让它快速的提升呢？其实科学家他们就研究到就是多吃这个仙人掌，因为仙人掌它有17000多种的这个植物营养素，它可以马上的活化我们这个细胞，让我们的这个细胞马上的就是去毁灭这个细菌、这个病毒，让我们整体的这个免疫力马上提升再来就是西洋人参，因为西洋人参它是属于这个东方宝草它能够帮助我们强身壮体的功效也能够保护我们这个内脏不让它就是受到伤害咯。所以我们讲我们在我们的饮食当中，我们多吃仙人掌，多吃西洋人参，再来多吃这个菇类，因为菇类它能够增加我们这个抵抗细胞的这个数量如果我们多吃菇类是吗？我们身体的这个抵抗细胞数量很多，他们就能够很快的去把这个
细菌啊、病毒啊，它们藏在身体的哪一个角落，他们都会去把它给找出来，然后毁灭它。那么我们就能够很快从一个就是生病当中康复过来咯。所以我们了解了这个原理我们懂得照顾我们这个免疫系统，我们人就会很健康，我们也不需要就是生病的时候马上就是一定要快快去吃药，因为吃药它是抑制我们这个免疫力啊。所以就是今天的这个直播就跟大家分享到这边啦，我们下一场的这个直播见，拜拜。